请继续收听阿来的长篇小说《尘埃落定》，由仲维维演播。依我的感觉，这些日子比我们发动任何一场罂粟花战争还要紧张。打仗时，我们并不怀疑能够取得胜利。眼下的情形就不同了，要是北方土司还不开播，我们就会误了农时，那样小麦收割时就要遇到雨水，玉米成熟时就要遇到霜冻，那就意味着没有收成，比跟着别的土司种一样的东西还要糟糕。我们的北方邻居也不傻，也在等着看麦秸土司往地里撒什么种子。我们实在不能再等下去了，哥哥主张还是多种罂粟，父亲听了不置可否，而把询问的目光转向了我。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有什么事情父亲都要看看我有什么意见了。我悄悄问身边的塔娜，你说种什么？他也说罂粟。哥哥听见了，说你还没有傻到什么事情都问侍女的程度吧。我说那你说的为什么跟他说的一样呢？不知从哪一天起，哥哥不像从前那样爱我了。这会儿他就咬着牙根说，傻瓜，是你的下贱女人学着我说的。他的话真把我激怒了，我大声对父亲说，粮食全部种粮食。我要叫他知道，并不是天下所有的人都要学着他的样子说话。想不到父亲居然说，哎，我也是这样想的。我喜不自胜，嘿嘿的笑了。哥哥从房里冲出去，做出了种粮食的决定，父亲仍然没有感到轻松。如果要我这样当土司，我会倒在地上大哭一场。他担心北方土司们也学我们的样子不种罂粟，来年鸦片又值了钱，那样南方的土司，包括汪波土司在内，可就要笑歪嘴巴了。父亲更担心的是，那样一来，他的继承人就要看清他了，笑他居然听从了傻子的胡言乱语。他走到太太烟榻旁，对他说，你儿子叫我操心了。太太说，他是对的，就像当初我叫你接受黄特派员的种子一样，是对的。母亲的侍女告诉我，太太对土司说，你的大儿子才会叫你操心呢。我走到父亲身边，没有关系，北方老不下种，不是他们聪明，而是他们那里天气不好，冬天刚刚过去，又回来了一次。这事儿是书记官翁波一西告诉我的。父亲没有正面回答我，而是说，我看你的朋友对你很尽心，我们虽然是土司，是这条河流两岸土地上的王，但我们还是要很多朋友，各种各样的朋友。哼哼，我看到了，你有各种各样的朋友。哥哥说，那些人都是奴才，他笑我。父亲告诉我，土司跟土司永远不会成为朋友。所以有几个忠心耿耿的奴才朋友不是坏事，
这是麦奇图斯第一次郑重其事的对傻瓜儿子讲话，第一次把他的手放在我肩上，而不是头上。就在这天下午，传来确实的消息，严重的霜冻使北方的几个土司没办法按时种下粮食，他们就只好改种生长期较短的罂粟了。消息传来，麦奇家上上下下都十分高兴，只有两个人例外。对三太太央宗来说，麦奇家发生什么事情好像都跟他没有什么关系，他的存在好像仅仅就为了隔三差五和土司睡上一觉，对此大家都已经习以为常了。反常的是哥哥，他总是在为麦奇家取得胜利而努力，但是这一天北方传来对我们有利的消息时，他却一点也不高兴，因为这件事证明了在需要计谋、需要动脑子时，他还不如傻子弟弟。这样的事情不止一次出现了，所以他才在传来了好消息时黯然神伤。有一天我专门对他说，那次选择粮食并不是因为塔纳对我说了什么。我说，哥哥，你说的对，那个女人是很蠢的，她要我说罂粟，我知道她蠢，所以我说了粮食。这句叫哥哥加倍生气的话不是我有意要说的，不是，这恰恰是我傻子脑袋发热的结果。我开始管不住自己了。北方传来的好消息是哥哥生气，在过去我会想不过是一个聪明人偶然的错误罢了，想完了仍然安心当我的傻子，而这天不行。就在我走向哥哥，我亲爱的兄长时，心里隐隐知道这样做不对，但我还是说，你不要难过，麦奇家的好事来了你却要难过，人家会说你不是麦奇家的人。哥哥抽了我一个耳光，我向后倒在了地上。也就是这一天，我发现自己身上的痛觉并不发达，干脆就不知道什么是疼。过去我也有疼的时候，比如自己摔在地上了，再比如被以前的卓玛和现在的塔纳掐了一把，但却没有人打过我。我是说，从来没有人怀着仇恨打过我。我是说，人家带着仇恨竟然打不疼我。这一天我到处找人，要证实一下人家怀着仇恨就打不疼我。我找到父亲，他说，为什么啊？我为什么要打你？再说我怎么会恨自己的儿子呢？找了一天也没有人肯打我，这样我在刚刚证明了自己有时也很聪明时，又重新成了众人的笑柄。我楼上楼下的找人打我，父亲不打，母亲也是一样。书记官翁波一西笑着对我摇头，在纸上写下一句话，我叫门巴喇嘛念给我听。纸上是这样写的，我失去了舌头，可不想再失去双手，再说我也不是你家的行刑人。他的话闪电一样照亮了我的脑子。那天我命令加上恳求，小二一已经举起鞭子了，可是老行刑人冲了上来，对他儿子举起了鞭子。我还以为惨叫一声的是我，却看到小二一抱着脑袋滚在地上了。这时几个家丁冲了进来，他们是土司派来跟在身后保护我的，要看看有哪个下人敢犯上作乱，在太岁头上动土。索朗泽朗对我向来言听计从，但今天就是他
也没有那个胆量。我无奈，我只好再去求哥哥，把鞭子塞到他手上。哥哥拿着鞭子，气得浑身颤抖。我说：“你就狠狠打，解解你心头的气吧。”母亲说了，我将来还要在你手下吃饭呢。大少爷把鞭子扔到地上，抓着自己的头发大叫：“从我这里滚开！你这个装傻的杂种！”晚上，好奇心没有得到满足的我，在果园里散步。果园里有一眼甜水泉，官寨里的水都是从这里由女奴们背去的。下人们背水都是在晚上，一背就背到天亮。在这里，我遇到了前世女桑吉卓玛，她用十分恭敬的口吻向我请安。我叫她从背上放下水桶，坐在我身边。她的手不再是以前那双带着香气、软软的、光滑的手了。她低声哭了起来。我想抱抱她，可是她说：“我已经不配了。我会把少爷的身子弄脏。”我问他：“生儿子了吗？”桑吉卓玛又嘤嘤的哭了。他的孩子生下来不久就病死了。他哭着，身上散发出泔水刺鼻的馊味，在薄薄的月光下，在淡淡的花香里。就在这时，银匠从树丛里走了出来。卓玛惊慌地问他怎么来了。他说这一桶水也背得太久了，不放心，来看一看。银匠转过身来，把脸对着我。我知道这人恨我。我把鞭子塞到了银匠手上。白天我到处找人打我，众人都说傻子现在不只是傻，还发疯了。银匠就在院子里干活，当然也知道这事情。他问我：“少爷真是像他们说的那样疯了吗？”我说：“你看老子像疯了吗？”银匠冷冷一笑，跪下磕了个头，鞭子就带着风声落到我身上了。我知道鞭子落在身上的部位，但感觉不到疼。这个人是怀着仇恨打的，而他的妻子过去只轻轻掐我一下，我都是疼的。飞舞的鞭梢把好多苹果花都碰掉了，在薄薄的月光下，淡淡的花香里，我笑了。银匠嘘嘘的喘着气，手里的鞭子落在了地上。这下他们两口子都在我面前跪下了。银匠叫眼前的奇迹征服了。以前我的女人是你身边的人，现在我也是你的人，你的牲口了。你们去好好过你们的日子吧。他们走了，我看着月亮在薄云里移动，心里空落落的，很不好受。这不怪月亮，而要怪哥哥。对一个少爷来说，我就没有什么好害怕的，不怕挨饿，不怕受冻，更不怕。总而言之，就是没有平常人的种种害怕。如果说我还有一种害怕，那就是痛楚。从小到大，从来没有人对我动过手，即使我干了很不好的事，他们也说：“可怜的傻子，他知道什么？”但害怕总是与生俱来，就在那里的。今天这种害怕
一下就没有了，无影无踪了。我对自己生出迷茫的感觉，这种感觉简直要把我变傻了。我问侍女塔纳，我该害怕什么？塔纳用更加迷茫的眼光望着我，什么都不害怕，不幸福吗？但我固执地问他，我该害怕什么？他咯咯地笑起来，少爷又犯傻了。我想这句话的意思是，少爷有些时候并不傻，只是在犯了的时候才傻。这年秋天，小麦丰收，接着晚秋的玉米也丰收了。在此之前，大少爷总是说，看着吧，种下的那么迟，不等玉米成熟，霜冻就要来了。这也正是土司和我们大家都担心的，因为等待北方土司们的消息，夏种足足晚了十好几天。我对父亲说，哥哥的话不会算数。父亲说，这家伙像是在诅咒自己的家族。那些年好运总在麦奇土司这边，今年的天气一入秋就比往年暖和，霜冻没有在通常的日子出现。后来玉米都熟透了，霜还不下，老百姓都说该下一点霜了，成熟的玉米经过一点霜冻，吃起来会有一点甜味。对于没有什么菜做饭的百姓们，玉米里有那么一点点甜味是很重要的，有那一点甘甜，他们会觉得生活还是美好的，吐司还是值得拥戴的。父亲叫门巴喇嘛做法下霜，喇嘛说山上还有一点没有成熟。果然高处几个寨子的玉米一成熟，当夜就是一个星光灿烂的大晴天，天快亮时就下霜了，一下就是冬天那种霜。早上起来，大地在脚下变硬了，霜花在脚下叉叉作响。麦琪家本来就有一些粮食储备，现在更是多的都快没地方装了。交粮队伍不时出现在大路上，院子里瘸子管家手拿账本指挥人过斗，下人们一阵欢呼。原来是满的不能再满的一个仓房炸开了，金灿灿的玉米瀑布一样哗哗的泻到了地上。哥哥说，这么多的玉米要把官寨撑破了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哥哥越来越爱用这种腔调说话。以前我们以为是因为姑娘们喜欢这种满不在乎的腔调。父亲问，也许两个儿子脑袋里有什么新鲜办法？哥哥哼了一声，吐司对我说，你不要想到自己是傻子啊，想到别人说你是傻子就什么都不说。于是我提出了那个最惊人的而又最简单的建议，免除百姓们一年供赋。话一出口，我看到书记官的眼睛亮了一下，母亲很担心的看着我，父亲有好一阵没有说话，我的心都快从嗓子里跳出来了。父亲玩弄着手上的珊瑚戒指说，你不想麦琪家
更加强大吗？对于一个土司来说，这已经够了。土司就是土司，土司又不能成为国王。书记官当时就把这句话记下了，因此我知道自己这句话没有说错。麦琪家强大了，凭借武力向别的土司发动过几次进攻。如果这个过程不停顿地进行下去，有一天天下就只有一个土司了。拉萨会看到，南京也会看到，而这两个方向肯定都没有人乐意看到这样的结果。所以麦琪家只要强大到现在这样，别的土司恨着我们而又拿我们没有一点办法就够了。在我们家里，只有哥哥愿意不断发动战争，只有战争才能显示出他不愧为麦琪土司的继承人。但他应该明白，历史上任何一个土司都不是靠战争来取得最终的地位。虽然每一个土司都沿用了国王这个称谓，却没有哪一个认真以为自己真正是个国王。在这些雪山下面的谷地里，你不能太弱小，不然你的左邻右舍就会轮番来咬你，这个一口，那个再来一口，最后你就只剩下一个骨头架子了。我们有一句谚语说，那样的话，你想喝水都找不到嘴巴了。而我哥哥好像从来不想这些，他说，趁那些土司还没有强大，把他们吃掉就完事了。父亲说，吃下去容易，就怕吃下去拉不出来，那就什么都完了。历史上有过想把邻居都吃掉的土司，结果汉人皇帝派大军进剿，弄得自己连做原来封地上的土司都不行了。因为没有很好的道路通向汉地，所以总有土司会忘记自己的土司封号是从哪里来的，脑子一热就忘记了。过去有皇帝，现在有总统的汉地，并不只是出产我们所喜欢的茶、瓷和绸缎。哥哥是去过汉地的，但他好像连我们这里是一个军长的防区都不知道，连使我们强大的枪炮是从哪里来的都记不住。好在父亲对自己置身的世界相当了解，叫他难以理解的是两个儿子。聪明的儿子喜欢战争，喜欢女人，对权力有强烈兴趣，但在重大的事情上没有足够的判断力。而有时他那酒后造成的傻瓜儿子却又显得比任何人都要聪明。在别的土司还没有为后继者发愁时，他的脸上就出现了愁云。长篇小说《尘埃落定》今天就播送到这里，责任编辑赵京、徐国志，MIDI 制作孙书宝，录音合成任梅，监制石永强。这次节目播送完了。